在连续两天单日确诊人数都破4000之后，我国今天的病例稍微下滑，新增了3733宗的病例，目前全国累计病例突破44万宗，但是死亡人数却创下了新高，今天是一共有26个人不幸病逝。至于州属方面，雪莱州以1278宗的确诊位居全国榜首，接着是沙拉越，一共新增了454宗，柔佛则是排名第三，增加了365宗。除了死亡病例创下新高，那国内目前在加护病房 ICU 接受治疗和需要呼吸辅助器的新冠肺炎患者人数，也双双在今天创下了疫情爆发以来的单日新高纪录，一共有416名患者需要在加护病房接受治疗，216人需要呼吸辅助器。卫生总监诺西山今天再次苦口婆心劝请国人，疫情期间务必待在家，减少外出，如果非出门不可，那就要需要严格遵守防疫 SOP。 他警告，如果大家都到处乱跑，确诊人数继续上升的话，到时候医院可能就没有足够的深切治疗病床来接收患者了。大马的疫情持续恶化，而如今更成为了邻国印尼借鉴的对象啊！其实新冠疫情在去年刚刚爆发的时候，印尼的情况是比大马严重的，但是这几个月下来，他们是已经成功压平了疫情的曲线，反倒是我国的疫情不断在飙升。印尼卫生部今天在推特发文，就以大马以及印度的病例激增作为例子，促请他们的国民要遵守防疫规定，可别让印尼的疫情恶化。